左侧车道，即将在绿灯路口左转。左转进入红岭中路，随哇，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1.2公里。走右边车道，前方红绿灯路口直行。并排行驶时有闯红灯和违法开道，请按规定车道行驶。我到红岭站了呢。哎，到基地100了。我到红岭南了。向右前方进入右转专用道，随后右转，前方右转，即将右转，右转。后右转。是。即将到达目的地。小路提醒您，司机师傅给您发信息啦，请注意查看。右方来车，右转，随后巴士右转。我又是一秒93。右转，随后巴士右转。前方右转。